Hello，达人秀的朋友，你们好，我是张栋梁，好久不见。好，想问一下栋梁哥，因为最近毕业季快到了，你在学生时期有没有什么事情是你觉得最遗憾的？最遗憾的一定就是我没有毕业啊。哦。对，因为那时候其实我在台北念大学嘛。嗯。大一之后，我就因为家里这些事情，然后必须先休学回去，然后就一直是我很大的一个遗憾。所以希望大家一定要坚持加油，我觉得大学时光是非常珍贵。那我想要请栋梁哥就是送一些话给即将毕业的学生。我觉得祝福彼此，珍惜最后的这段时间，然后好好的去跟所有人相处，把想做的事情想说的话都没有遗憾的做完了，然后就祝福彼此，然后继续往下一个里程碑去。最后可不可以请栋梁哥清唱一首自己的歌送给毕业生？而孤单的滋味谁都要面对，不只是你，我会感觉到疲惫。一起唱。当你孤单，你会想起谁？你想不想找个人来陪？你的快乐伤悲，只有我能体会。让我再陪你走一回。哇塞！祝福大家！好好听。